友您好，非常欢迎您收看大法古节目。近年来，禅修已经逐渐被运用在教学上了。由于老师们兴起了修禅的风气，感受到它的好处，所以禅修静坐就在校园里面流行起来了。禅本身就是一种活泼的生命态度，所以学生可以借着禅修对自己的生命清楚地关照。从净化人心的角度来看，禅修运用在教学上绝对有它正面的意义。那么如何运用禅修来教学呢？我们现在就恭请圣严法师为我们开示。这是非常值得高兴或这个庆祝的事啊，能够把禅修的一种方法或观念呢，普遍地带进了校园。这在我们国内呢是一大的进步，能够让社会人士和教育界的这个教育家们能够认同，能够接受，这是实在不容易的事啊。因为没有被一般的人把禅修当成一种宗教的迷信、宗教的麻醉来看了，那实在是非常有智慧的一种现象。因为在禅修本身呢，它并不带有任何宗教的迷信色彩，而全部是由与我们的一种心理的或身体的平衡和训练而产生的这个功能。我在西方，就是在美国刚刚去的时候，那是在1960年到1970年代。那个时候呢，美国的各大中学，就是各有名的中学，都把禅修作为他们自己必修的学生必修的必修课。所以当时这个日本的禅师是忙不过来，也产生了好多美国人的禅师，还教了好多的学生出来到各学校去去教去讲。那么其实学校里边有些老师们呢，也自然而然的来学习禅然后变成了老师。像这样子的情形呢，我们中华民国在台湾我们渐渐的也形成风气。不过到现在为止，还并没有说我们全台湾所有的中学、小学都在普遍的推行这个禅的静坐的教育或者静坐的训练，并没有。这是若干学校正在做，那么做的也很好。我想我们这是绝对是正面的先从老师能够认同之后，那学生就上行而下效，一定会接收的。那个好处在哪呢？就是在于能够使得一个人在静坐之后，脾气会柔和，性格会坚强坚定，意志会更坚固，不会优柔寡断，也不会懈怠懒散，也不会头脑糊里糊涂。那么所以是禅修对年轻的学生来讲也好，年长者也好，这是有百利而无一害。因为禅修本身能够使得人身心放松，头脑
集中，而在心念呢，一定会平和、稳定。这样子一来呢，我们的生活啊，自然而然就会的非常有规律，也非常有秩序，也非常的稳定，也非常的平安。所以修身如果能够每天呢给他有个几次的打坐，或者是有几个时段，或者是有一次几分钟的打坐，非常的好。我每次在国外的学校里边呢，对一些外国的学生演讲啊，在演讲之前，我一定呢会给他们5分钟的静坐法，先教他们5分钟的打坐的方法。在5分钟打坐之后啊，他们听讲的时候一定是规规矩矩，鸦雀无声，不管我讲的好不好，他们一定聚精会神的听。他们会觉得这场演讲对他们非常有受用。我曾经试验过，如果我不给他们做这样子的叫5分钟现代静坐啊，他们开始的时候都会东张西望，都会觉得究竟讲什么是不是应该听啊？他们会有这种情绪的一种反应出现。可是凡是叫他们首先开始5分钟静坐之后的人，这个演讲这个全场都是非常好的。那我看到，因为全场大家听的像你们这样子听的，这个这么津津有味啊，我讲的也很有味了。这个学生如果听众交头接耳，这个心恍惚不定，那我讲的人我觉得大概会讲得不好所以说也不会讲得很好。因此在对学生来讲，如果老师们每一次上课以前叫学生先有几分钟的静坐，然后开始上课，这个课一定上得很好。不要担心说哎呀，我这个浪费了几分钟让学生去玩了，没有，这个几分钟太值得了。因此在这个学校里边如果能够推动，是普遍的推动这个小学生的静坐是非常好的。不过小孩子就是小孩子，你不要叫他一坐2个小时，那他这个受不了的小孩子5分钟到20分钟一次，这是比较可行的。这个你时间叫他做的久了，他没有办法。所以最好呢，我们要适可而止，不要把它当成要叫他训练他们将来成为禅师这种观念不要有。